Stay Foolish。基本上他所讲的意思呢，就是事实上呢，我们每一个人在这个世界上都必须要不断的创新又新。那谁跟谁在一起，谁跟谁是一对恋人，这个问题呢都非常的复杂。一个现在很热门的一个人格学，看看自己是属于哪一型的人格，是一个相对的概念。那到底多大才能够叫做是大数据的分析，然后才值得探讨，去做这个分析才是有价值的。原来你准备要买很多呢，接下来就可以来杀价了。那杀价怎么说呢？就让我们来问这一句叫做可以便宜一点吗？那我们就可以说 Boleh murah sedikit? Boleh murah sedikit? Pisang goreng。Pisang goreng 是炸香蕉的意思，这个可以说是全印尼各地都有的一个小吃。生态工程跟它很像的是土木工程，土木工程跟生态工程非常非常的像，但是它有个很大的不同。生态工程学的学者或工程师，他会先考虑生态的问题，再考虑人类的需要。学半导体，学入数位电路的一开始，我们都会接触到我们一个所谓的摩尔定律。这么说的，莫尔定律，莫尔这个人啊，是英特尔的一个发明之一。跑步当中，你可以想象说，他起跑的时候一定是比较慢，然后在某一个阶段，他速度应该最快。因此，在每一段时间，他的速度其实不大一样。那怎么去算这样的一个瞬间速度？那这就是微积分可以做的事情。那离子本身的半径呢，比矽大很多。所以这些，如果你的玻璃里面只有钙离子和钠离子的话，这种玻璃很容易脆裂。我希望让大家能够学到物理以后，然后利用物理的知识来思考你生活。那如果说我要想把这个图形向上平移两个单位，好，平移两个单位的时候，所有的 y 的函数值都会加二，所以它得到的新的函数就是 y 等于 s 平方加二，然后整个图形就向上平移两个单位。直男电学、光学、声学、物质学、人口增长学、经济学、流行病学、统计学，全依赖微积分。如果没有微积分，经济学这边不能做非常准确的预测，气象预报也不可能变成我们期望见到的完美无缺。宪法这两个字要怎么理解？我们有很多种方法可以了解宪法这两个字，但这两个字如果不是法律系的学生，或者没有来念过宪法的人，对于这两个字来讲，他的理解可能是不一样的。好，不是说各位到了政治系接受了四年的政治学的专业训练之后啊，就以后就会成为非常这个出色的政治人物。政治系不是在培养政治人物的，政治学本身呢，它是训练我们如何的能够客观的啊，并且常常是非常复杂的一些方式来分析许多政治现象。我的任务是协助大家在这个课程的学习过程当中，可以快快乐乐的唱 KTV， 学到劳动法的知识。本课程的特色是轻薄、短小、微巧妙，绝对让你的学习负担降到最低。你要买什么东西，要得到什么东西，你所必须要花的成本，就是你为了得到这个东西所放弃掉的其他的东西。好，那以前的课本可能还会再加一句，就是说是所有放弃掉的，同时放弃掉的东西里面，对你来讲最有价值的那一个。在词里面比较多的写的就是春天的情怀，所以词呢往往书写的就是一种伤春的一种心情。